这个冬天这个龙须菜，哎呀，啊，你是真吃不了啊！哎，算了吧，薅不下来。这一根绳上面太多了，现在。你看这前面这些黑的都是啊，这些的话都有点小了，这个就让再要吧。这个八爪鱼住的这个房子不错，青山绿水的，看见了吗？前面还种了几棵树啊。啊，这个有大米哦，这个在里面怀孕的，在这里面生宝宝的。哎呀，这些呀，这是住了个别墅啊。啊，这个还得给它放了，这还不能吃的。看了吗？这都是小的八爪鱼，这里面。我看一下吧，给它放海里吧。就被这个渔网粘到的这种比目鱼，我感觉是最耐活的。从来没有说这个鱼说被网粘到不活了的，从来都是一直都是在活着，特别厉害。可能它比较耐活吧，比较抗造啊。哎呀，哎，这个缠的这么多，哎呀，你先别蹦，你蹦吧，你再蹦我还不爱解，给你解下来了。让你粘上面，老是上网，这咋整？这个就是好的，这个飘起来的这个应该是不好了，肉的话已经给什么螃蟹或者啥吃掉了，这样空了啊！今天吹上来好多这个大蛏子呀，这个已经都坏了，你看，真可惜啊！现在抓蛏子都不用盐了。这样闭着口的还好啊，这样不闭口的话就坏了。这个网这边好多，我看见，都是省盐了。这还拖着大舌头呢，都不用盐可以抓了。这样的都可以吃。今天这个蛏子个头都特别的大，这都是晚上风大，连那个沙子直接就给翻出来的。那个蛏子直接就底翻潮呀，直接给它翻出来了。哎，我还是喜欢抓沙里面的这个海葵，它不会跑啊。哎呦，哎呀，刚夸完你就给我弄这一出，出来。哎呀，有点难呀。跑得太快了，我非让它出来不行。啊，不行，出不来了。哎呀，算了吧，放过它吧，给它薅断好几节了。它居然这么拼命的跑，我就放了它，它还能长出来啊！现在这沙滩上这样的螃蟹多的都不想抓了，握沙都还握得明目张胆的。这个拿着吧，2母蟹，比较肥呀。这里还有一个，看见了？这个小啊，公蟹，进去吧。这个沙滩主要是太平了，它握点沙就能看见。